这节课我们开始这组第一部分的学习，那么它分为 A 组4个8拍和 B 组4个8拍，一共是8个8拍的动作。好，开始我们学习。首先第一个动作的时候，我们先来学习步伐，先迈左脚，然后右脚在左脚后面点地，好，再迈右脚，左脚在右脚后面点地，再迈左脚，然后右脚停顿一下，对，好，停顿2拍，1、2，然后收脚上，对，那这个收脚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右脚跟左脚同时。对，点地的时候，双脚同时起跳啊，噔哒，对，那噔哒，好的，来数拍子来一遍啊，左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对，好，一个8拍，来再看手的动作啊，双手握拳，然后左边先绕拳啊，注意绕圈，外先往外啊，1、2、3。4，对，双手往外绕啊，来，往外的时候，你可以从里面起，然后往外，然后再画圆，定住，对，再来一次啊，外 and 外 and 外，对，往外绕，对，好的，来，然后绕完了以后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的时候变成掌，手掌，右手先滑一下，对，从左侧滑到右侧，对，在下面左侧滑到右侧，好，然后往下摁。对，双手往下摁，掌心朝下，跳，对，落下来。好的，来，我们手脚配合一下啊，左脚左手慢动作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对，好，然后继续第二个8拍的时候呢，方向是反的，但是动作一样的啊。那我们快速切换右手啊，右脚准备2、2，对，动作是一样啊。然后左手脚点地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换左手手掌去划手啊，然后迈右脚5、6，对，迈的时候5、6，慢慢划过来，好，2拍，然后7、8的时候左脚收7、8，对，双手往下摁啊，往下摁，然后身体起跳7、8，对，手往下压，身体往上走7、8，对，好，找到这种力量啊，手往下，身体往上7、8。好的，来，我们把第一个8拍和第二个8拍连起来啊！来，双手握拳，左脚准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的，第三个8拍呢就比较简单了啊！先看我们的脚，先是左脚往前迈啊，3、2、3、4，对，3、4的时候就踩一个就行了啊，3、2、3、4，脚是。左右左，好，换右脚，右左右，对，好，再来一次。那往前迈的时候，重心要到前面去啊。比如说迈左脚，重心要踩在左脚上，好，回重心，对，再来右脚回，对，好，来侧面看一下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对，好。这是脚的动作，手的动作，双手四指并拢啊，四指并拢，对，大拇指叉开，然后呢，双手从由下往上直接向上打开，对，然后又回到下面，掌心朝后，对，身体两侧，再来一次，上下上下，哎，好，来加上我们的脚啊，来一起，左脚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对，再来一遍，左右左右左右，对，好，这个8拍非常简单。好，再看第4个8拍啊，第4个8拍的时候，歌词是你有没有爱上我？好，来看一下手的动作。第一个1、2，双手手指往前指，好，3、4指向自己，对，手掌指向自己啊。5、6、7、8的时候呢，比心，对，比心5、6、7、8，然后左右摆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配合我们脚啊，脚的动作是1、2、3、4踏步，1、2、3、4，哎，你也可以把第一拍加个膝盖内扣啊，就是左膝盖往右边一点点呢。1、2、3、4，当然也可以不加，就直接1、2、3、4踏步走就可以了。5、6、7、8的时候迈左脚，双脚打开，然后胯左右去摆啊，左右，注意直腿摆胯，只做胯，左右就可以了。好的，来，然后手脚配合起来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哎，我们的心是左右画，然后头也是左右摆。好的，来第4个8拍再来一次啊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 A 组4个8拍。
我们继续学习 B 组动作啊，因为 B 组动作跟 A 组的步伐是有点类似的啊，基本上是一样的，步伐是一样的啊。好，来，我们先看我们的步伐，再复习一遍啊。B 组第一个八拍，左右右左，迈开跳，嘣。好，然后手变了啊，双手依然是握拳，然后左手是下上下上，对，立起来啊。好，再来一次，左手上右手上，对，它是从里面画啊。你看左手从下上下上，好，然后绕圈圈，对，绕圈圈是沿右手，再绕着你的脑太阳穴这儿画圆圈啊。你看它是这样画圈圈，对，往前画啊。然后手是交替的啊，不要同时，是右手左手右手左手，对，好。然后呢，我们画的时候呢，注意手不要握得太死啊，空心拳，右右，对，好的。然后呢，手后面画完了以后，又是往下摁啊，双手往下摁跳。好，来，我们手和脚一起配合一下，脚是一样的啊 ，A 组的是一样的。好，双手握拳，准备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5、6，哎，右脚别着急收回了啊，先画2个圆再说，5、6，好，然后7、8，第7拍的时候再收脚，7、8，对，好，然后换一个方向，第2个八拍，右手右脚，2、2、3、4，再画2个圆，5、6，哎，左脚不要着急，先画2个圆，5、6，好，然后再收脚，7、8，对，好，7、8，这是第2个八拍。第3个八拍跟前面是一样的啊，就是上下，来，左脚准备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4、2、3、4变了啊，4、2、3、4的时候，脚还是踏步啊，左右左右，手是从下交叉打开，再从两边下来交叉上面。再从两边下来，好，配合我们的脚，4、2、3、4，再来一次，交叉打开，对，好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，5，先看我们的手啊，1个手指，2个手指，3个手指，1个拳头，对，好，左1右2，左3右拳，好，然后数拍的就是5、6、7、8，对应的歌词也是1、2、3 go， 好，然后还有我们膝盖的律动要加进去啊。左边，对，头身体往左边摆，1、2、3、4啊，这个做的越随意越好啊。好，再来一次，1、2、3 and go， 对，好的，然后把第4个拍连起来啊，从这儿开始走，4、2、3、4 1、2、3 go， 对，好的，来到这里我们第一部分的8个八拍学完了啊 ，A、B 2个部分我们从头到尾顺一遍啊，来从最开始开始。5、6、7、8 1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 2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 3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 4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 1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 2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 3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 4、2、3、4 5、6、7、8。好的，来，我们把这一组动作和音乐练习一下吧。跟着音乐练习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1。